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个新的开源项目。那么这个开源项目呢是跟声音相关的，大家看这边是音频。那么它主要是分两部分的内容，第一部分呢是这个，用来做音效的，这个咱们之前推荐过一个做音效的工具啊。然后呢这个也是，然后呢另一部分呢是用来做音乐的。那么这个工具整体来说呢，它这个功能比较全面，而且这个它的专业性呢要更强，它可能是需要掌握一定的音乐方面的这种知识，比方说你最起码知道什么叫节拍。什么叫音调，还有音阶等等之类这些东西啊，你在了解的情况下，那么你做出来的音乐呢可能会更好。当然这部分呢我了解也不多，只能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演示。下面这些就不说了啊，咱们还是看工具吧。那么这个是今天的包，13.5G，因为这里面模型有点大，而且这边呢我这边下了一部分模型，就是下了这个音乐的这一部分模型，然后我给大家带到里面了。然后这个音效这一部分模型呢我没有下载，需要大家自己来下。那么这边呢，我提供了两个启动文件，两个 EXE。那么上面这个 EXE 的话，它是咱们国内启动的。国内的话，你就使用这个，因为我这里面的下载语言使用的是国内的语言啊。这个呢是用的国外的下载语言，大家根据你自己的情况来选择。我这边的话就无所谓，我就随便点一个。这个稍等一下，这边启动还是挺快的。这边有个地址，我们打开就行了。然后这边呢有一个这个提示，它这个不是报错，它是缺了一个东西。而这个东西呢，我本来是打算装一下的，但是后来考虑到咱们有些人的这个显卡配置可能不够，那么装这个东西呢，可能会导致无法启动啊。它的作用呢，就是会让这个运行速度更快一些，大概是这个样子。所以这个呢，大家也不要管，我们直接启动就行了。那么这个是它的使用界面，界面的话我做了一汉化，那么这个工具的东西比较多。这边有个说明，如果你想深入研究的话，那么这边你可以来看一下。咱们只是简单用一下的话，这边你待会儿听我说就行了。好，咱们看一下，这个第一个呢是用来制作音乐的，这边有个结构提示，这个呢就相当的专业了。音乐的节拍、音调，这里面分了很多的这种调，大概网上搜了一下，说有什么小调、大调之类的，随便选一个就行了。他们两个也是啊，也是跟这个音乐相关的。然后我这边呢，在网上找了一下它这个相关的一些翻译啊，音阶、音调，这个是大调，这玩意儿是小调，这个是更加明亮和欢快。反正这玩意儿大家自己看吧，这个就不说了。如果说你想启用这些比较专业的这些东西的话，那么你就把这个启用，我就不启用了。那么这个全局提示词，这个我相信大家能明白，就是你在这边写的这个提示词呢，待会儿做音乐呢，它会全部带到那个音乐里面去啊。这个咱们简单一些，因为这部分比较专业啊，所以这部分我就不开启了，大家可以自己去尝试。提示词这个就是我们实际也是必须要写的东西。这个提示词呢，你可以拖这个条，它这边呢可以再多加，最多是10段，咱们简单一些的话就2段就可以了。然后这边呢，你输入你想创造的音乐，你要尽可能的去描述一下你的这个是一个什么样的音乐。这个我来写一下，咱们就拿这2个词，然后来做一个音乐。那么这边呢，大家看一下这边有个时间，这个时间呢不能自己改，这个是他自己算的。那么这个按钮呢可以计算这个时间，点一下。那么大家看这边是计算的是0到10秒，那么这一段音乐呢是10到10，这样的话意思就是说第2段音乐呢是没有的，它只有这个第1段音乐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下面有个持续时间，我们这个总时间就10秒，所以说这边呢它就只有第1段音乐。比方说我们这边写成20，我们来算那个时间啊。大家看，全部的时间呢，全部给了第1段音乐，第2段呢还是没有。它这个项目呢，它默认就是说这个第1段音乐，或者说每一段音乐吧，都是30秒钟。因为我这个20是小于30秒钟的，所以说呢，它就这20秒呢全部分配给第1段了。只要你这边小于30秒，那么所有的时间都会分配给它啊。所以说你这边这个时间呢，你需要大于30秒。那么是不是这个30秒就够了？然后呢，第2段开始分配这个时间，就是剩下的10秒钟呢，分配给了这个第2段。好，那么这就是咱们这个时间，这边呢有个重叠，我们先把这个值调小一点，调成2。这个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第2段音乐它是从31秒开始的，那么这个31、32这2秒的这个音乐，它使用的是第1段音乐的音乐，就是这段音乐呢会重复这个上一段音乐的相应秒数的一个时间。这边呢也有一个说明，这个大家可以自己看一下。然后其他就不用改了，然后也没什么可调的。这边是种子。那么这个是随机种子啊，这个是使用这个上一次的这个种子。然后呢，我们直接来开始这个音乐，这边呢它会自己去创建。如果你是第一次用的话，那么可能会下载一些东西，
我这边因为都下载好了，估计这个是不需要大家下载了。但是待会儿这个音频的话，可能需要你自己下载。这边出来了，我们来简单的听一下这个音乐。这个就是咱们这个整个音乐的一个效果。当然，这个好不好听的这是另外一回事儿啊。第一，咱们这个提示词呢，咱们写的太简单了，也出不了什么太好听的音乐啊。就这么一个简单的词，出这么一个音乐，已经不错了。这边还有一个音频，这个音频呢，说实话我没有太玩明白，我可以给大家演示一下。比如就这个，这是一首诗。床前明月光，举头望明月。大家很熟悉的一首诗。然后呢，咱们简单给大家演示一下，这个剪切和这个开始和结束，这边呢改成5，按照我们正常理解啊，应该是0到5秒之间的一个音频，会被剪切下来。它这个音频剪切下来之后呢，会跟我们这边的这个音乐会合到一起。那么这个0到5秒，然后我们先来运行，然后我再给大家说，0到5秒，我们正常理解的话，应该是就是0秒，0、1、2、3、4、5这段区间之内的一个音频啊，但它实际上不是这样的，它实际上是0到10秒之间，0秒，那么相当于不剪切，从0开始算。那么这个剪切结束这个5秒，它并不是说这个从前面第5秒结束啊，它是从后面数的，它是后面数5秒，就是这个16往回倒5秒，实际的结果啊是0到11秒之间的一个音频会被截取下来，它跟咱们正常的那种想法是不一样的。等一下这个结果，效果出来了，听一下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月。后面就不听了，后面声音整个乱套了。它这个功能呢，反正我没太玩明白，这个大家也可以自己试一下。然后这个定制呢，这边就比较简单了，背景颜色嘛，条形图的颜色啊，像这玩意儿你可以自己改。如果你觉得这个黑的和绿的不好看的话，这边自己调整就行。我们也来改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，直接点。其他这些没什么好说的，咱们等一下结果。这个是结果，跟我们刚才这个修改的这些颜色是一致的。设置的话，这个就不说了，这个大家可以自己看说明，说明这边还是比较详细的，这个大家可以自己来看。然后我们再看看这个音频啊，因为这个音频其他这几个呢都一样啊，跟咱们之前讲的这个音乐方面的这个制作基本是类似的，所以这个就不重复说了。我们直接来听一下这个音频，制作音频就可以了。这个结构还是啊，这个因为它比较简单嘛，它没有音乐那么多东西，然后你可以启用，然后也不启用，它有个全局提示，这个咱们就不开了。那么这边呢，我们来输入个文本，我们还是刚才这个，这是听一下这个啊，这个时间呢略有一些不一样。那么这个每一段呢都是10秒钟，如果你这个小于10秒的话，那么它会优先把这个所有的时间全部加到第一段上，大于10秒的话才会给第2段加。这个咱们就不重复说了。包括这个持续时间还有这个重点，跟上面都是一样的。然后咱们这个呢就去掉它，然后直接点这个开始，速度非常的快。然后稍等一下，出来了，咱们听一下。好，那么这个声音没有任何问题啊，出马桶的声音啊还是非常的好的。那么整体来说就是这样，后面这些呢跟前面一样，咱们就不去重复说了啊。然后这个音频信息，那么这边的话，它这个啊，我这边还是找一个声音，这个声音，那么它这边是检查不到任何信息的，它必须是利用这个工具啊生成的这个音乐或者音频啊，这边呢才能看到相应的信息。这个工具相对来说使用起来要复杂一点，然后呢也更专业一些，音乐效果不错，这个音频也不错。大家自己感兴趣的话，你对音乐感兴趣的话，那么可以下载下来试用一下。大家拜拜。